进入细节之前，先把话说明白，本文并非判官，也不是爆料贴。所谓锁门事件，多来自网络传闻与片段化目击，真实经过只有当事人和现场管理方最清楚。我们能做的是把公开可见的碎片、文娱活动的常识与舞台行业的流程放在一起，进行一场冷静的复盘式思考。为什么后台会锁门？为什么明星与团队可能会短时出不来？为什么同一段时间线会在网络上裂变出截然不同的叙事？这些问题比到底谁错了更值得探究。读完本文，你会获得3个收获：一、理解大型演出录制现场的真实运作逻辑；二、识别标题党与情绪绑架的常用手法；三、学会在爱与理性之间给自己留一把备用钥匙。如果你带着好奇而来，也请带着善意阅读，因为每个事件背后都是实打实的人与制度。在演唱会、颁奖礼、晚会录制，甚至商演路演里，后台锁门并非稀奇。它通常不是关人，而是管线。所谓管线，是指人流、物料、通道、通讯的动态管理，消防规范要求的安全门，可承重的限流通道，演员走位与机位交叉的时间窗等。对安保与舞监而言，最糟糕的不是谁晚2分钟，而是人群在错误时间出现在错误地点。因此，临时封控俗称锁一下门经常发生，灯光吊点需要复检，轨道车即将穿越，烟火前需要清人，电箱过载要降负荷，甚至后台临时有外来人证件无法核验，任何一项都足以触发先锁后放。这时，明星团队也必须和普通工作人员一样被纳入同一套安全秩序。你从观众席看见的是舞台的华彩，背后其实是一套军事化的秩序感。它不完美，但它的初衷是零事故。把被困翻译成更专业的词，其实是出入动线受限。为什么会受限？第一类是时间线冲突，某段节目临近，机位需要清场，艺人外出会干扰轨迹。第二类是证件与权限问题，大型活动背板区、化妆区、器材区、通往闭口的安全门，权限不同，临时替换的随行或外包没有录入系统，就会被硬性卡住。第三类是情绪性风险，粉丝大量聚集某条通道，安保评估容易拥堵或产生踩踏，于是短时封控并组织绕行。以上3个触发点并非针对谁，而是为了所有人。当你在网上看到疑似被锁很久的说法，不妨先问，当时是否有节目转场？是否有烟火或高压供电？现场是否刚刚发生人群汇聚？只有把这些因素加回去，事件才不至于被戏剧化的误读。后台像一座微缩城市，舞监是交通指挥，舞美是承建，灯光是电力，道具是物流，经纪团队是居民代表。这座城市最大的风险不是某个人故意为难谁，而是信息掉线。只要有一处小失误，比如道具换景多耗了3分钟，主持串词临时调整，外援乐手忘带证件，整个城市的时钟都会错位。错位就会带来连锁，通道临时封控，出入口改换，艺人队伍在原地等待时间被夸张转述，情绪一上来，叙事就魔法化了。行业里有个词叫硬控，当软沟通失效，唯一能让所有人安全抵达的是硬性的时间与门。它不优雅，却可靠。理解这一点，就不会把被困自动等同于不尊重与恶意。任何事件从发生到上热搜，通常经历8小时定律，0至10分钟，目击者用手机记录并私聊，10至30分钟，第一波模糊文本图像在小圈层扩散，30至120分钟，二手传闻被情绪化加工，夸张时间，选择性截图，放大冲突词，2至8小时，标题党与带节奏账号入场，截图叠加，片段拼贴，语气词换算，最后变成看起来有证据的合集。等到你看到铁证，它往往已经远离现场真相。如何自保？看时间线是否自洽，看信息源是否独立，看关键细节是否可被第三方印证。若3项都模糊，那就把它放进待证的抽屉里。别急着下判决，
别急着先对立，因为越激烈的言辞，越可能只是算法喜欢的燃料。王一博与肖战拥有极其庞大的支持群体，这是他们的作品与职业素养换来的社会资本。但粉丝文化是一把双刃剑，它能在公益项目中聚光，也能在舆论战中走形。当锁门事件一出，各家情绪值迅速拉满，户主与辟谣同场上演，转评里很快出现锚定性语言，比如绝对、必然、故意打压等。这些词能让队伍更团结，却会降低我们对事实的敏感度。理想的粉丝文化是爱作品、尊重职业、拒绝伤害，用理性的表达守护喜欢的人，而不是用情绪去反噬另一些同样努力的人。别忘了，真正的对手从来不是隔壁，而是流量之外的注意力争夺。事件发酵时，团队面对两难，及时回应可能被拿来做对比，引发新一轮误读，暂不回应又被解读为默认或心虚。成熟的处置框架通常包含3步：一、快速盘点一手证据、门禁记录、排班表、通话截图、调度广播；二、判断披露风险是否涉及第三方隐私，是否可能牵连无辜工作人员；三、选择回应方式冷处理，统一口径澄清，通过主办方发声，或等待更权威的安检与主办通告。最难的并不是写声明，而是选择何时按下发送。因为在强对抗的语境里，任何一句话都可能被掐头去尾后再利用。良好的公关并非赢辩论，而是保护人、修复秩序，避免2次伤害。为什么负面更容易上热搜？因为算法追求的是强互动，停留、点击、转发、评论的曲线越陡峭，越容易被放大。于是，情绪峰值越高的内容越有通行证。标题党深谙其道，把被暂时限流写成被关禁闭，把等机位转场写成遭遇打压。当叙事被情绪绑架，事实就会被稀释。我们能做的反向操作有3：延迟判断，给自己设一个24小时冷静窗；交叉验证，至少找3个独立来源，回到一手场景有没有主办、安检、消防的权威信息。当你越能去情绪化，算法就越难牵着你的手跑。公众可以讨论公共事件，但讨论不是无限自由。在许多法律中，针对自然人的不实指控、虚构情节、侮辱性标签，都可能触及名誉权、隐私权或肖像权。在文娱行业，平台、主办、工作室之间常有合约条款，约定了安保流程与保密边界。随手编织阴谋论，不仅可能伤人，也可能让自己承担法律风险。判断是否越界，有一个简单的3问法：星号是否指向明确的个人？是否陈述了具体可被验证的不利事实？是否带来现实伤害或强烈负面评价？星号若答案趋向是，就不要转述，更不要再加工。尊重边界是对所有参与者最基本的体面。我们不妨把这次锁门视作一次压力测试。假如你是主办方，你会做什么？第一，把动线做成动画，让所有团队一眼看懂何时何地谁能走。第二，证件数字化，临时增补也能秒级录入权限。第三，设立缓冲区，在主通道之外做一条应急回路。第四，定时对外播报，对嘉宾与媒体同步当前舞台状态，减少猜测。第五，粉丝服务台前置，在热点通道派出情绪疏导加信息答疑的复合岗。安全不是靠一次加油打气，而是靠流程的颗粒度与执行的韧性。艺人的难处在于，他们是最被看见的，但也是最被动的。通道被封，流程延后，他们常常只能在原地等待。而工作人员的难处在于，他们做的是最重要但最容易被忽视的脏活累活，看表、清场、背锅。一次锁门，让双方都承压。最好的相处之道是双向体谅，艺人团队理解安全优先的刚性，工作人员也理解公众人物的舆情敏感。当两边能互换位置思考1秒钟，很多误会就会消散。感谢你读到这里。如果这期内容对你有启发，欢迎点赞、订阅本频道，把视频分享给需要的人。
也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你更在意的是流程透明还是声明速度？有没有你曾亲历的后台时刻？你的每一条理性评论都是让网络更好的一把钥匙。我们评论区见。